他就是要希望你长得像这样了。反正第一栏哦，无论如何你就是放栏位名称，然后底下的话每一个就是反正一列一列哦，它就是固定的，就是一列里面的话，你就是不要有跨栏追踪这种东西哈。然后另外的话，如果你要分析的是产品的名称，那你就一定是给它名称，你不能给它一个编号，因为它没有办法帮你把编号再去把那个名称查过来。枢纽分析表，哎，它没有那么聪明。所以，如果理论上哦，我们要的栏位有了哦，所以其实关键的地方就是我们需要有这个假设了哈。其实也是跟前面的重点都一样，就是说，如果我希望分析什么，所以你可以看到那个报表哈的需求是里面的话需要什么，需要有它的产品名称。所以第一个了哈，所以呢，如果你报表需要产品名称，那当然呢，你就需要有产品名称这一个栏位。那如果你需要有各区，那你当然就有各区的那个什么栏位名称啊。如果你没有这个栏的话，你就把它试着变出来。如果没变不出来，那枢纽分析表当然也就没办法帮你产生出你要的报表哦。可能大概精神是这样的哈。OK，那再来的话，我们就把它变出类似像这样的结果。另外的话，当然你可以把它做出各年度的，就是说这个跟这个差别就是多一个年度哈。那只是说这个年度的话呢，你可以放在列，哎，你会发现列里面有放两个资料，一个是主要资料，一个是次要资料，那可以这样放吗？当然可以了哦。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做哦。首先第一个，一样先把资料做完，好。第二个的话呢，一样是游标放在里面插入枢纽分析表，那范围是否正确？是，按确定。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主要是要分析什么？产品的这个名称，所以就把产品名称怎么样放在哦哪里呢？产品名称放在列的地方，主要分析。哎，这个时候会出现了哈。第二的话呢，把区域名称区域哈放在蓝的地方，哎，它就出现了。那到底呢？你要统计什么？哦，我要统计销售的，哎，我看一下销售的台还是销售台数。所以如果是根据台数的话，那我就把单位台放在值里面，那你会发现哦，销售的数量就会显示出来了。OK 哈，然后再来的话呢，如果我希望呢做出来的结果哈，很接近这个啦，你会发现上面的标签这个好像这边是空白的，那你会发现这边好像多个什么蓝标签列标，那怎么办呢？其实你会发现啊，这个是可以把它删掉的，delete 掉，这边可以把它空下来哦。那这边其实也可以把它空白，好，那就看到的结果几乎就很接近了。再来呢，我们这个的颜色好像它有一个绿底哈，就是在那个栏位名称，然后框线。那当然你也可以自己去填颜色啦，不过其实不需要那么的这个麻烦，你只要什么在上面有出现一个设计，那你会发现哦，在那个设计哈里面呢，游标放里面哈。你找到设计的话，它这边其实就会有个什么枢纽分析表的样式。那当然你可以找一个接近的，比如说绿色这个，或者底下有没有比较绿，或者其他格式啦，类似像这个就比较接近了。然后你可以把它点击，它就套用这个样式了。我把这个稍微放大一下下好了，OK，好，类似长这样，那就蛮接近我们要的啦，甚至哈。像这个销售的数字啊，一般习惯上还会给千分位符号啦，所以你可以再把这个范围选起来，数字的部分，然后常用里面哈，甚至你可以在这边点一个千分位样式，它其实也是可以让你产生千分位样式，然后小数点不要，OK，有没有这样看起来更清楚，有个千分位符号。好，所以哦，其实这个枢纽分析表做完之后哦，其实还可以再结合什么？结合原来我们常用的相关样式的格式设定哈。那再来的话，最后我们如果希望什么？除了说有那个什么台这个名称区域之外哈，还希望多一个年度的话，按照各年度去帮我再把它分出它的销售的台数的话。那其实我们还可以把年度怎么样，再拉一个栏放在列的这个地方哦。如果你把它放开，那你会发现呢，它又会多一个条件。这个条件的话，就按照年度，帮我细分
OK， 好，所以你会发现我们在简报里面的第61页，哈，你们讲义61页里面，假设如果要呈现这样的效果的话，只要再把年度拖拉到列的第二个条件就可以了，好。那当然你想说，老师，那这样我很干扰，我希望哈不要同时产生这两，我只希望哈可以。如果我要101，那就显示100，显示如果要比102就显示100，那你可以把年度放在筛选。那这个地方的话呢，它预设是全部显示。当然，你如果要101的话，你就点101按确定，它就只显示101的。如果你要102，你就点102，那就显示101，有点像是，你要哪个年度，它就秀哪个年度的报表出现了。OK，所以其实筛选可以有这个作用。当然，如果你要，不过筛选一个缺点就是说，你必须要点选它才会出现。如果说你假设你不需要筛选，就可以直接显示的话，那你就直接把年度放在列里面，它就直接显示了。所以它有各自不同的呈现方式了哈。那这个地方呢，请各位也许可以试试看哦，大概就是做出来。那其他的话呢，请各位也是可以比较弹性的，比如说，如果以这个资料来看，它主要是强调是我要统计的，是那个产品，可是如果你要强调的是什么，强调是区域的话，其实你可以把区域跟产品对调，也就是你可以把区域拉到这边来，然后你可以把什么，把产品拉到这边来，那你会发现主客就对调了。主要就分析哪一区的哪个产品，OK，所以你会发现看到的结果又有点不一样咯。哦，你刚刚是从产品再去看它的区，那现在的话是各区再去看它的产品，所以显示出来的面向结果又不一样哦，OK，所以这个地方的话是可以怎么样把这个资料做对调的，没有问题哦，甚至你看你要把哪个地方做筛选也可以啦，所以其实跟各位讲，这三个其实是蛮弹性的，一二三，一二三，那这个是最主要的，这个次要，这个再次要，所以这个之间的关系你可以自己弹性的再去搭配一下，你会发现这个可以，变化出非常多的这个结果哦，另外当然呢，还有一个地方啦，如果你假设销售的不是台数，你要销售额的话，你可以把销售的台数拉到这边来，去掉，然后把销售金额再拉到这边来，你会发现销售金额就显示出来了，有没有？然后可以做一些弹性啊，所以这样的话呢，其实可以做出很多种面向的报表出来。那你当然呢，如果各面向的报表你都能够看到的话，那将来你要做决策的时候相对也就比较不会做错。OK 哈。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吧，哈。然后我们刚刚也把它还原了，所以最后我们是希望做出类似像这样的报表，把它还原一下。OK，好。那当然做完之后的话，最后就请各位再把这个报表把它变成一个所谓的枢纽分析图。那一样啊，就是说在枢纽分析这边找到枢纽分析图，它自动会变出我们一样用直条图来按确定。那至于其他有一些细节，因为这个地方格式可能要设定蛮多的，那我也许我们时间可能不太够所以呢，我们大概就把比较主要的格式稍微设定一下，比如说这个我本来是预计说把它做出类似像这样的很花俏的啦，里面有这些格式，那不过我是觉得也许就不用特别，主要就是说第一个把它移到一个新工作表啊，怎么移到？因为现在如果插入的话是。我把它放在下面，可是上下这样关系感觉看起来有点混乱，所以一般的话，我把它移到一按右键它这边可以移动图表，你可以把它移到另外一张工作表里面，那移到新工作表，名称可以取一下按确定，有没有？它就独立出来了。那第二个的话呢，就是说呢，字的大小比如说这个它的字要是，这上面没有标题。所以呢，我们可能需要做一个标题。那标题的话，你可以从设计里面的新增图表的项目里面就会有一个所谓的什么图表标题。那预设是没有，那你可以放在上面，你也可以放在字中，有没有？
那这边的话，我印象中，我看一下，我们的需求是放在哪里？把它放在这个图表的里面，所以理论上应该是新增图表里面哦，把它放在重叠的位置。那上面的话呢，请各位就自己再打一些字了哈。那里面，字的大小24，所以把它调一下24，然后并且呢，要把它粗体字，并且改成那个微软的中黑体啊，这边。看微软中黑体，找一下那个字型哈，然后设定完之后的话呢，再按照其他的部分呢，中黑体在哪？在这里。OK，正黑体好，然后其他的话还有像相关格式设定，然后我想细节部分呢，请各位就是再找找看，那可能比较会有问题的，应该是这个地方背后，你也可以再设定颜色了哈，只是说因为我。那个讲义的版本是 Excel 2010，它有一个这个效果叫什么？它的那个预示黎明，但是在新的版本哦，我发现好像没有黎明这个格式，它这边只有什么按右键哈，绘图区的格式，它这边只有什么，也只有渐层填满哦，那当然就可以哪个方向的渐层是线性呢？而且没有黄色的渐层，所以除非是不是要自己定义一下？哦，不过我想我们就不要做那么复杂了哈，大概就是找一下渐层，然后给一个颜色，给个方向哈，等等的，让它有这个变换一个色彩，哦，大致上就是，把它完成一下哦。那请各位试试看哦，刚刚第一个哦，就是枢纽分析表，好，然后再来就枢纽分析图，好，来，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哈。